帮挺厉害，下半场呢基本没怎么帮，双方之间就是正经夹。太阳队呢也拥有翻盘的可能性，但是最终还是快船队投的也准，保罗乔治以身作则，最终就一下这个兜住了嘛，没有这个崩溃。快船队啊，感谢啊。这玩意儿怎么总感觉有点卡呢？我这个电话真是不行了。今天我这个录视频也是，这玩意儿录完之后声小的跟蚊子动静似的。这看来这个手机不行了，现在已经，佩恩还是胜负手啊。这个之前我就讲过，你看没看到？在昨天直播的时候，我就做出了一番前瞻，那就是这个佩恩呢，他一旦说啊，把他撸到板凳席上，他能否打出首发级别的那样一种影响力，那就不一定了，有可能竞技状态迅速因此跌落。因为一名球员就是这样，有的球员呢人来疯，而且之前呢一直打首发打的都挺好，突然之间克里斯保罗呀火线归队，佩恩呢那就难免必须得以替补席这样一种类似超六的角色站起来。那这个对他来讲呢，这属于是一种反向激励、负反馈。我打的已经这么好了，在场上甚至呢级别不亚于就是对那个德文布克的场上发挥了。事实就这样，德文布克呢看没看到被这个对面的贝弗利啊压制的几乎死死的。除了第一场比赛发挥挺好以外，第二、第三场发挥都相当一般，被这个贝弗利啊几乎给摁住了。贝弗利动作确实相对偏大，但是这就是季后赛一直以来一个防守尖兵的通常做派，这玩意儿也没有办法。你作为超级巨星呢，你必须得承担这样一种防守压力，你得迎难而上，而不是说见用就回嘛。至于说这个佩恩呢，面对的防守压力呢没有这么大。再者一点，佩恩呢技术风格比较诡异多变，以及呢就是这名球员呢季后赛期间呢实现了突出的进化蜕变。原本出身就相对高，他是一个乐透新人，早些年那会儿啊，而且年龄现在也不算太大，只是一开始没混起来，但是本身的天赋以及球场之上这样一种能力的底气，本身具备的强者气质非同凡响。看没看到后来泰鲁也对接受采访啊？布克这块呢，我们有贝弗利上去应对，但是面对这个卡梅隆佩恩呢，我们确实有点这个没有抓手，不知道如何去予以限制。当时泰鲁啊做出了这番表态，由此可见，就对于快船队的整个防线来讲呢，佩恩是更难解决的一个难题。那么佩恩既然说打得这么优秀了，结果克里斯保罗回归之后呢，立即把佩恩一脚顶到这个板凳席上了，这是不是一种负反馈呢？我已经打出明星级别身手了，结果呢，就因为克里斯保罗回归，我还得在板凳席上打起，这是负反馈，对他的心态是有影响的。这玩意儿怎么讲呢？毕竟是一个低开高走的球员，一旦说在赛季行进过程当中的关键战役自己发挥出色，却呢遭到了相对来说比较低等级别的待遇，那内心当中难免不满，这就容易呢引发佩恩呢这样一种场上表现的低迷，有可能的。果不其然，克里斯保罗回归之后呢，佩恩他的发挥就一般了。再者一点，今天倒霉遭意外，脚踝伤了，这一下呢，接下来能否继续出战呢？我判断起码是休整一场。休整一场就给快船队另一次机遇，而且克里斯保罗呢，说实话，他就场上打出的能量来讲呢，你对于克里斯保罗的一个顶级预期，无外乎也就是30+10顶级预期啊。但这种顶级预期他能否兑现呢？我判断兑现不了。对于克里斯保罗来讲，他其实打季后赛啊，就这轮系列赛，他最多打出什么样表现呢？也就是25+10，仅此而已了。这是克里斯保罗季后赛当中发挥的一个上限了，再高不了了。而25+10能否比佩恩的存在感更强呢？不见得。佩恩前2场比赛场均得分就干到了这个20+9嘛，而且佩恩助攻失误比也非常惊人，18次助攻仅仅就付出了1次失误。所以现在保罗回归呢，顶替到佩恩呢，整个太阳队这个竞争力呢，仅就目前来看，他不一定有多么十足提高，不一定。克里斯保罗毕竟岁数大了，歇几天之后呢，状态纤维了，有时候就这样。
年纪越大的运动员，他越经不起歇。克里斯保罗也是如此。所以现在对于快船来说呢，是有翻盘机会的，可以翻盘的。卡哇伊是不是赛季报销啊？保罗他确实是挺厉害，但是你看这场比赛发挥确实是差，场上给他机会了，但是也没把握住嘛。单练什么祖巴茨呀，似乎说这一手杀招呢，能够解决快船队大量使用祖巴茨这样一种人员布置的策略，没有解决嘛。上去之后中距离来了一手，结果被祖巴茨一记迎面大帽直接给扇飞了嘛。所以祖巴茨呢，他现在怎么讲？因为快船队啊打到这个阶段呢，他已经不敢继续再缩减人员轮换了，没法缩减了。伊巴卡不在，莱昂纳德接近于赛季报销，起码这组系列赛肯定是回不来。当下已经抱孩子做壁上观了，这种窘境怎么办呢？危难之际啊，你要说继续弃用祖巴茨啊，跟对方继续跑五小啊，这有点夸张了。尤其对方德安德莱顿呢，经过2场比赛的检验来看，你要是真说拼五小呢，掐这个艾顿防守的薄弱之处，掐不太明白。艾顿防守没有那么差，他不像说之前呢，戈贝尔真说换不出来，真说低位龟缩，不是这样。所以事实检验证明呢，现在这个快船队不能进一步缩减轮换，得拿上祖巴茨了。而祖巴茨拿上之后呢，现在随着出场时间的增加呀，信心也有提高。目前来看表现确实是比较不错，甚至跟对方的艾顿相比，祖巴茨不见得落入下风。那这样一来，我感觉呢，也算是另辟蹊径，找到了一种赢球的手段。与其说我缩减阵容啊，靠体能严重透支去跟对方拼小阵容，而且对方呢经常还不为所动，人家稳扎稳打，继续按部就班拿出大阵容应对。我这块呢，透支体能，选择小阵容硬拼，这个风险太高。如今呢，随着这个艾顿呢，我用小阵容解决不了，干脆就上祖巴茨。这一下呢，这怎么讲呢？也避免了因为阵容当中其他另外2位首发级别的主将的休战，导致球队用人这块太过于捉襟见肘。大量用祖巴茨也不是不行，现在用祖巴茨效果还可以。祖巴茨跟艾顿形成对了。雷吉杰克逊呢，他场上的表现说实话不次于克里斯保罗。就雷吉杰克逊最近这2组系列赛整体发挥比保罗差哪儿？根本不比保罗差。你别说这个上一组系列赛，保罗面对掘金如何威猛，掘金的都没人了，而且防守端呢原本就是个漏巢型球队。你打掘金呢，像保罗这种丰富的季后赛经验呢，当然能够打出高质高效的表现。什么这个230俱乐部啊，对方确实防不出来，而且也没有那么多兵力。约基奇呢，进攻端早已透支了体能，防守端呢更是无力招架，所以克里斯保罗上一组系列赛发挥才那么硬嘛。但其实呢，真说拼这样一种这个强对抗，最近2组系列赛综合判断，雷吉杰克逊呢场上作为在一定程度上压制了克里斯保罗。真是这样，雷吉杰克逊呢，控卫投篮呢手起刀落，比保罗更加稳健。突入禁区呢，毫不犹豫，铿锵有力的步伐往下一迈呢，通常也能够打进。哪怕是小打大，强吃戈贝尔，雷吉杰克逊都面无惧色。这组系列赛也是这样嘛，面对对方这个太阳队啊，内线的种种高度啊，雷吉杰克逊也是如履平地。所以这是雷吉嘛，打出了在活塞时期，甚至比活塞时期更高端的这种球场级别。雷吉杰克逊能够压住克里斯保罗，德文布克呢，说实话啊，G2那一场开始被贝弗利一记头锤，当时有点撞傻了。就是他这个鼻梁骨呢，确实骨折问题也挺严峻，据说呢是打了3针麻药，勉强给调整过来，暂时没有做手术。没有做手术情况之下，你又是骨折伤势，挺危险。一名球员往往这样，突破的时候啊，你说我顶着一个面具，你现在这个他骨折，你还没做手术呢，没做手术，你又没有充分的固定，你就直接上场硬打球呢，不敢往篮下杀了，往篮下进呢，往往畏手畏脚。那你突破没有威胁，以往那会儿德文布克怎么突破？头一低，拿脑袋开路，往里一顶，一步就过去。现在不敢了，现在挺胸往前面突破呢，进不去了，对不对？你突破呀，得是这个往里钻，你不能说挺着胸往里挤嘛，
德文布克也没有这种詹姆斯级别的身体体型，挤不进去了。至于说外线发炮呢，突破威胁一旦有限，外线往往也投不准。就是德文布克现在这个阶段呢，就是场上打的确实畏手畏脚，导致呢整体效率暴跌，不像第一场比赛砍下40分，最近2场呢那个准星根本没法看，低至差不多30%附近了，已经不像是一个冉冉上升的年轻新星了。这就是德文布克几乎被贝弗利完全对掉了。贝弗利上一场比赛那一记关键头锤，把对方德文布克打成了一个怎么讲呢？从原本的超新星打成肯巴沃克了，差不多这种感觉。之前的德文布克场上风采，甚至曾经压住过勒布朗詹姆斯，但是如今呢，在更高级别的东决舞台，现在的德文布克呈现就跟以往去年的肯巴沃克差不多，不敢打呢效果也不好，只会打铁，无法命中。目前那按照这个形势继续推导下去呢，我判断改变的可能性也不算太高，因为德文布克他这个毕竟是骨折伤势这么严重，你光顶着一个面具呢，靠一张假脸给你遮挡风雨费劲的。而且帕特里克贝弗利这名球员一向都是什么呢？你哪块软，你哪块有伤，我就专门盯你哪儿，那就更完了，你就更不敢发力了。所以贝弗利也是个功臣，他这组系列赛当中发挥的作用跟之前雄鹿面对篮网 PJ 塔克多少接近，要不怎么说早些年火箭队这一帮如狼似虎的优质角色球员没有一个简单的，要不然怎么说这两位这个巨是一坨屎，善呢就是满天星的，如今这个分别都在东区西区2大决赛场地呈现自己的比赛能力，不简单。所以贝弗利呢几乎已经把德文布克压制住了，接下来我判断布克表现也很难说有太大起色，很难。至于说这个小莫里斯呢，板凳席上站出来对面倒了一个卡梅隆佩恩之后呢，板凳席无人可用了，倒了一个佩恩之后，佩恩现在脚踝受到影响，原本呢体型就相对瘦弱，脚踝一旦说出现伤势呢，接下来竞技状态难免受到影响，毕竟是个后卫，你得靠变向后撤步靠这个支撑比赛，那你这一组系列赛有可能状态一去不返，有可能的。再加上呢，原本精神方面受到打击，自己打得好好的，结果克里斯保罗呢，之前比赛当中身染新冠无法出战，现在冷不丁突然之间就回来，抢走了我渴求已久的首发位置。内心当中怎么讲呢？出于团队角度，或许呢表面笑呵的，实质上内心当中不一定怎么想。自己刚刚通过极其强悍的表现，送出18次助攻，仅仅付出了1次失误的代价，好不容易握住的这个首发位置还没有捂热乎，被克里斯保罗回来之后无情抢走了。所以现在佩恩的精神方面受到打击，身体方面呢也不是很爽。接下来状态我估计也很难。这是目前快船队嘛，这是太阳队嘛。太阳队这几位核心也就德安德烈艾顿，状态各方面或许能够长久维持，但是艾顿本身就是个吃饼角色嘛，影响比赛的能力相对有限。因此当下这个快船队是有机会翻盘的，有机会翻盘的。说一下霸王龙和吉龙，不知道什么吉龙，吉龙是不是浑身长刺儿？这吉龙不太清楚。现在有最新研究，古代的恐龙呢，不是我们印象当中长那样，好像说一身羽毛，类似于公鸡。以往的恐龙类似于公鸡，好像有这么个说头，因为根据最新什么这个化石之类情况判断，有可能是这样，都是一帮这个就是飞禽，有点这种感觉。走兽呢也是两脚兽，类似于这个公鸡一样，不是你想象当中那种霸王龙。贝弗利和 PJ 塔克但是贝弗利这一下确实是建立功勋了，对方主要进攻端是靠德文布克，克里斯保罗岁数大了，
中距离单练主巴茨看没看到啊？短短歇了几场比赛，但是因为呢自身原本就属于一个高龄球员，运动能力呢，一直以来也不是那么优秀，身高又偏矮，防守端呢当下已经接近沦为一个漏勺，进攻端靠着中距离打天下呀。但是主巴茨年轻力壮，97年出生的他呢，目前不到24岁，脚步各方面啊也足够予以应对。也毕竟主巴茨进攻端不是尼古拉约奇嘛，需要扛着那么重的攻坚压力啊。防守端呢，一门心思我做好我的换防之后的对位，仅此而已了。主巴茨之前呢，几乎遭到泰卢鲁主帅的弃用，在场上呢屡屡被对方顶级的外线一流得分手所针对。这会儿知耻后勇了，他也了解未来真说我现在再想追逐一个更高前途啊，这组系列赛绝不能继续掉链子。如果说不能挽回颜面的话，未来前途几乎尽毁。所以主巴茨呢也是痛定思痛，横下一条心，一定要掐住克里斯保罗。但是不得不讲，这个你看没看到克里斯保罗面对这种主巴茨已经无力应对了。进攻端想要来一个中距离啊，偷这么一个呀，结果被主巴茨一记无情血帽。当时克里斯保罗那一次出手啊，以往判断那就是稳稳命中，结果这一次被收拾个灰头土脸，整场比赛状态不佳。接下来能否重拾手感呢？在这样一种非常要强的主巴茨面前，估计挺难，因为克里斯保罗岁数本身就大，主巴茨呢体能充沛，他不像约基奇疲于本命，不一样。主巴茨全力投入到防守端呢，真说换防克里斯保罗呀，问题也没有那么棘手。你不要忘了，仅仅是1年之前，主巴茨换防到卢卡东契都没有感觉那么被动。东契奇当时打主巴茨效率也不是那么高。今年呢，主巴茨也就是面对进化之后的东契奇难以招架了。面对呢超新星一代当中成长速度可以说也是首屈一指的米切尔，感觉招架起来确实是倍感吃力。但是打一个老迈的保罗呢，我估计真说单练的话，主巴茨应该压力不算太大。这场比赛直接怒冒克里斯保罗也算是一种宣示，那意思就是说什么呢？你这个之前打的如意算盘呢，基本上落空了。所以主巴茨如果不惧克里斯保罗的错位单练的话，那快船队整体防线呢，现在又有高度又有后框，防守端呢被对方中距离单练的薄弱点也得以隐藏，那就妥了。至于说德文布克呢，现在面对贝弗利一个人的盯防压力呢，已经感觉喘不过气。至于说掩护挡拆之后强攻这个主巴茨呀，戴着一张假脸面具呢，很难有效找到准星了。因为德文布克他脸上肯定也不太得劲儿，影响到自己整体的投篮感觉。再加上贝弗利呀本身体型相对来说瘦小，一身精壮的肌肉，所以呢他挤过掩护人这一手呢，也算是联盟一绝，轻易无法摆脱的。所以你这么判断呢，太阳队2大攻坚强点，快船队都有力招架了。而快船队的保罗乔治呢，对方无力应对，确实这样。克劳德呀之类的，他防保罗乔治呢，高度还是有限。保罗乔治是一个以投射见长的这种风格的前锋球员，投射这块呢，克劳德顶不住他，克劳德还是属于是硬碰硬类型，而保罗乔治呢，恰恰不是刚猛派打法，不一样。这样一来，就是对方摁不住保罗乔治，但是太阳队的2大箭头呢，快船队都有手段予以应对。现在形势多少呢，有点扭转了。对方主要仰仗的之前2场比赛发挥神勇的卡梅隆佩恩呢，当下有伤在身，脚踝有伤，接下来能否继续神勇呢？我估计也难。快船队迎来机会了。连着3轮0-2落后，翻盘泰卢历史地位啊！不需要这组系列赛呢，对于泰卢来讲啊，没有说那么大的压力，说是我必须得扛起球队这个再次完成一次0-2翻盘壮举啊，也不一定。现在能赢一场，算是为这个快船队队史呢实现了0的突破。在西部决赛当中呢，我终于赢球了，这算是已经挺过硬了。不要忘了，快船队就算说拥有赢球希望，也是建立在所有球员呢众志成城，但是呢
他毕竟是超级残阵。伊巴卡呢，作为五小阵容当中的一个护框型首发，他是不可忽视的。他倒下之后呢，快船队原本之前想象的终极阵容就无从兑现。现在莱昂纳德呢，作为最近2年的领军头牌，他不打呢，攻守两端损失呢，可以说极其惨重。你这么一算呢，快船队就算说最终能跟对方硬顶硬打，也是靠着努力拼搏获得的一线生机。但是真说要求他必须得完成翻盘，这有点过分。当下判断翻盘概率呢，也就30%左右。太阳队有他的问题现在，但是快船队也有自身问题，人员人手这块呢本身就相对窄，不太好打，依旧不太好打。商业联盟这玩意儿，强队呢就是能够顶着一定的哨声压力也继续赢球。不得不讲，太阳队啊没有想象当中那么强，是不是没有啊？你说什么这个实力无与伦比啊？克里斯保罗回归之后，整支球队如虎添翼啊，打的还不如再早呢。如果是前2场比赛太阳，当然也没法赢。前2场比赛说实话，太阳队能取得2-0领先，这个快船队也是倒了血霉了。快船队确实是点子背。你比如说克里斯保罗呀，不对，保罗乔治呀，上一场比赛关键时刻2次罚球，他是一个以投射著称的明星级别锋线球员呢。他这个投篮正常来讲不应该掉这种链子，这只能说点子背吧。关键时刻呀，这个保罗乔治上一场比赛点子背，这2次罚球无一命中，使得对方才拥有了这个扣篮绝杀的机会。要不然呢，太阳队之前就应该打成个1-1，一旦打成1-1呢，现在领先的有可能是单核领军之下的快船，有可能。当然你没有如果，对不对？没有如果，之前2场比赛败也就败了，但是差距没有那么大。之前2场比赛双方啊都有伤员的情况之下，差距没有显得那么大。现在阶段呢，太阳队是赢回了克里斯保罗，但是倒下一个卡梅隆佩恩，基本上跟之前2场整体战斗力规模也是相近。你不能说有巨幅提升，因为前2场这个卡梅隆佩恩呢里突外投，而且兼具组织，简直这无处不在。之前2场比赛就比赛内容呈现来看，卡梅隆佩恩呢他的比赛影响不逊色于克里斯保罗，是不是这样？并不逊色于克里斯保罗。所以现在保罗就算回归，但是佩恩呢倒下了，接下来得休战几场呢？不一定。而且佩恩呢原本也是就签了个1年合同，200多万，本身不高。佩恩呢会不会说冒险，说是我提前归队的？我判断不见得，因为佩恩也得为自己今后考虑嘛。今年我就算说有伤之后，我接下来我不打了，那么也不至于影响我的自由市场行情。扔到自由市场啊，就佩恩今年呈现出来的比赛能力，你别说加盟其他球队，留守太阳，太阳队给佩恩的待遇，你要说低于1000万的话，那干脆也不用留了。到其他球队挣份1000万年薪，问题一点不大。因为外界对于佩恩的预估呢，不会说特别低。因为什么呢？佩恩原本就是个高顺位新人，不是龙套，出生那会儿呢备受期待，这几年没打出来，没得到合适的机会，不代表他本身没有能力。现在季后赛期间呢，打这么2组半系列赛呀，发挥如此神勇，关键时刻呢，危难之际往往值得信赖。大场面你都能打得这么硬，1000多万的平均年薪，我认为不算夸张。真说成为自由球员呢，其他球队看好佩恩的前途，认为球队当中需要这么一个拼图呢，甩出来一纸3年4000万的合同，有可能3年4000万给佩恩呢，作为一个或者是板凳型站着了，或者首发级别的核心后卫打一打，打一个合格首发，甚至有这种资格。佩恩哪怕是超六呢，3年4000万也不算太贵。那你说佩恩眼看着一份大合同，整个职业生涯至今为止从未曾赚过大钱，会不会愿意为了太阳队的团队前途而放弃自己的未来前景呢？那这玩意儿有时候呢，你不能说佩恩自私的，因为早些年那会儿他甚至都混到西边了嘛。由此可见，生涯当中确实还没有解决财务问题呢。那接下来应该从自己的未来前景角度考虑，彻底把伤养好，再选择复出，不能带伤出战的。一旦带伤出战，有可能面临什么后果？詹姆斯哈登一样的后果。
场上啊发挥不佳，刚打出的身价呢一下又掉没了。再者一点呢，自己万一伤势加重，原本拥有的美好市场前景也是化为泡影。不能冒这风险，不能学詹姆斯哈登。你原本就是个绝手球员，就是一个零底薪的球员，做出这种贡献已经足够了，接下来不能冒险，差不多养利索才回归。杜兰特大于詹姆斯，为什么保罗控卫第一，魔兽前10进不去？保罗谁说他控卫第一啊？啊，目前谁这么啊？保罗，你说暂时控卫第一啊？暂时阶段啊，那你看，你要说这个目前就剩余这几支球队，那控卫他肯定是第一。你放眼联盟，你说现存的所有球员的话，那肯定是不行，德不配位嘛，那肯定是不够的。现阶段剩余的，他可以轮得着是第1号。现阶段没有几个人了，目前就这么几支球队。杜兰特咋的了？杜兰特和皮蓬啊，杜兰特和这个皮蓬，他俩互相之间攻击。皮蓬呢说凯文杜兰特呀，在场上呢就是个莽夫，只会埋头当干，毫无领军能力。不得不讲，皮蓬呢说这个话呀，虽然说刻薄了一些，但实质上切中了要害。在场上透支体能啊，甭管说面对谁呀，抡起来我就投啊！说实话，大包大揽，怎么讲呢？你要说詹姆斯那种风格嘛，大包大揽问题不大，因为什么呢？看准机会，我可以攻，但只要说队友出现空位，我随时准备传。而凯文杜兰特呢，大部分情况之下就是埋头搁那单吃。说白了，你这种打法呢，其他队友完全成为了看客了。那你如何调动一支球队原本拥有的积极的进攻属性呢？防守端这块谁还能够跟在你身后付出全力呢？之前我就讲过啊，就是说詹姆斯哈登啊，当时雄鹿篮网第1场交手那会儿，詹姆斯哈登当时呢没打多长时间立即退场了。我当时做出了一种判断，就是篮网队吃詹姆斯哈登的红利差不多能吃2场。怎么叫红利呢？之前第1轮系列赛面对绿军那会儿是有哈登支撑的，高质高效，表现非常恐怖。说实话，第1组系列赛面对绿衫军，哈登是真正的中流砥柱。健康情况之下的哈登啊，总揽全局，调动起来了篮网队攻守两端超强的积极性。因为哈登只要说看到队友出现空位，立即第一时间就能够找到队友，每个人跑位积极。但你看哈登受伤之后呢，前2场比赛队友呢仍然有那种惯性啊，就是之前跑习惯了。一旦说出现空位，是不是说凯文杜兰特能找到我呢？多少抱有一种期待，但是2场比赛过后呢，跑动不再积极了，因为发现就算说我再怎么卖力，发现了绝佳的进攻良机，杜兰特闷头当干，根本就无视我。长久以往呢，球队攻守两端的积极性愈发萎靡，完全成为杜兰特中距离闷头单打这种风格了。哪怕是强如金州勇士、宇宙勇级别的战舰，之前连续2年闯进总决赛，打得那么行云流水，73胜破了联盟历史常规赛纪录，这么一支流畅无比、丝滑运转的超强团队，看没看到在独夫杜兰特的中距离立棍单打情况之下呀？说实话，从一辆超级豪华跑车呢，布加迪一下变成这个就是一个7手奥拓了，就有点这种感觉。进攻端已经无比滞涩了。当时啊，面对这个什么休斯顿火箭的，只要说杜兰特开始立棍单打，再豪华的班底完全沦为看客。2届 MVP 斯顿库里呢，也只能成为龙套。那在你这种打法的配合之下，其他人完全都发挥不出攻守两端的作用了，积极性严重遭受打压。皮蒙这话讲的是对的，就是凯文杜兰特他跟詹姆斯的巨大差距就在于詹姆斯打得更加聪明，更懂得就是我们2者之间较量的不是我对抗对方一整支球队，而是篮网与雄鹿之间的较量。杜兰特眼中呢，就是我一个人打对方5个，你这个思路本身就是错误的。所以皮蓬呢讲的话没有问题。至于说凯文杜兰特呀，他反击皮蓬呢，说什么早些年那会儿啊，甚至你所在的球队都不愿意给你设计一个什么最终的这个绝杀球、绝杀战术，人家主教练都主动忽视你。这是杜兰特的反击。这个怎么讲呢？就是他俩呀，因为皮蓬是历史上之前拥有最强2当家的称号，坎杜兰特呢
实质上就战斗力角度，也属于是拥有竞争历史最强二当家的这样一种超强的竞争力。两个二当家之间的内卷大战，只能这么讲，他俩彼此之间呢有一定的这样一种利害关系，都想争夺历史最强二当家的身份，互相之间来了一番言语攻击。但是不得不讲，皮蓬讲的是更有道理的，杜兰特呢相对来说是一种无力反击。他呀詹姆斯不比皮蓬。说实话，这个杜兰特呀，他就怎么讲呢？要不怎么说杜兰特骨子里还是个二当家呢？他跟皮蓬较什么劲呢？对不对？你这玩意儿，按理说皮蓬他定位就是个二当家，你老跟二当家较劲，你俩互相之间老比，对不对？你老比来比去，你不就是定位就是定死到二当家了吗？确实以老大身份无力领军，这是让人无比失望的。说什么詹姆斯哈登成为了球队累赘，哈登是付出巨大的。你像之前呢，有球迷调侃说什么这个我这个虽然说凯文杜兰特表现优秀，但我要夸一夸什么哈登的八头领重之类的。哈登在某种程度上来讲，人家是扛着重伤，二级拉伤什么概念？按理说休整1个月，哈登不到1礼拜选择了火线归队。那你说是不是应该这个给予尊重？如果没有哈登，这个一点都不需要这个有什么质疑啊。如果哈登在G5那一场他没有火线归队的话，那根本打不到抢七，2场比赛雄鹿队会迅速收掉系列赛。那基本上秋风扫落叶，风卷残云一般，就把凯文杜兰特领军的剩余的篮网队击溃于无形了。那你就根本无力招架，也就是哈登扛着伤痛选择了火线归队。这种情况之下呢，你多少场上还有这么一个支配点，哈登送了不少助攻，起码还有一个支配点，这不至于那么自设到那种程度。双方之间再挺了一挺啊。接下来这个G6和这个 G7啊，哈登也是进攻端这块呢，造犯规啊，后撤步啊，也体现了一定的威胁。你没有哈登支撑就更完了，有和没有是两码事儿。如果没有哈登，只会输得更惨。我看我这个视频发出来没有啊？这怎么还没发出来？说一说欧洲杯，欧洲杯不怎么看，我也不怎么关心欧洲杯，这玩意儿踢不踢的有啥意思？没哈登，篮网早赢了；没有哈登，那就是败的更惨，那根本就干不到抢七大战。那这G5那一场，另外再有一点就是这个凯文杜兰特呀，他也不是说什么这个身边2个都伤，你要不要忽视时间线呢？那是一块伤的嘛，他俩正好是交替伤的，而且伤了一个之后呢，另外一个就火线归队了。所以今年这个凯文杜兰特所谓什么这个我是扛着周围左右臂膀接连都伤的情况之下，我这个完全靠老哥一个打，那纯扯淡嘛！前4场比赛是不是凯罗文还在呢？前4场比赛凯罗文还在呢，你怎么输的？双核领军打成那样感谢这位观众送的这个笔记感谢这玩意儿视频发没发出来？还没发出来呢，真是磨叽啊！这玩意儿。
哎呀，说一下明天的比赛。明天什么比赛啊？雄鹿啊，杜兰特。不行，现在我得下线发一下视频，我得下线发一下视频，一会儿发完视频咱再重新直播，发完视频我再重新上线直播，我得发个视频，这视频没发完，我一会儿再上啊，我得先下线发个视频呢，我得没有办法，我得先发个视频呢，各位观众啊。